今天上门洗衣之得了甲亢的银色战神。哇，就开始哈气了啊！哎呦，你这裤子，熟悉的味道。其实这次还是比上次要好点啊。好多了。滚！好了啊，天气高，脾气小一点，好不好？那就这样，你少管。让他躲到这里，现在先放他一马。下面由我来介绍一下对局情况啊。对方选手是有4000万观看，S1赛季最强战神啊，英短中的战斗机，颜值和战力并存的银色战神。我方选手是长沙洗猫王，猫界最害怕的男人，洗猫的嘎的。OK， 不玩嘎的了，咱们掏点东西出来，掏点东西了啊，好专业的。今天必须不戴手套给他抓住啊。这个他肯定的。滚！然后。等一下，对 ，no， 你总是来烦我。好了，现在这里就给他试一下这个敏感区啊，让他放松一下，然后再过去。好了，可以了，已经够好了啊，已经够好了。好了，可以下去。妈呀，你还是一点没变啊！我就不戴手套抓你不行啊！不了吧，对啊。老逼灯。哎呦，又拉了，真的是啊！妈耶，给我扎个洞！对呀，没事。哇！哇，皮条这个指甲还真的很长。要不认师傅吧？啊，认师傅。手套。今天必须不戴手套给他抓住啊！不戴手套，等一下 S1的王者要继续到 S3来。我们还是一样，是慢慢去接触它。皮条，太好了。又拉了。每次来都要送点土特产是吧？啊？我很讲客气的。戴什么手套真的是。给我戴上去。戴着，现在换有错那个手，这个手要戴着。我请让你放我下来。上身，你看这个指甲，你看，没有一次不是这么长的。面对他摘掉这个手套，真的是需要勇气啊！是不是熟悉的感觉？我最讨厌的感觉。我以后一定要在厕所里面装个空调。我有。那你以后一定要给我送信。其实我很喜欢你的皮条，能听见我说话不？皮条，喂。别在这大喊大叫的。滚出来！我的身上已经开始流水了。这个指甲就放到洗澡的时候，我不洗了还不行啊！妈妈呀，我不想洗了，爸妈不洗了。这尾巴油的，你看你黄的啊！我不在的日子里，你就不能好好收拾一下自己啊！我乐意，别烦我。我喜欢才就给他泡个澡呗，洗3次都没有，让你好好泡泡是吧？来泡一下试一下。对，还行。这样他愿意享受，就让他在里面待着。看没有，它也是那种所有的猫其实凶它都是有原因的，知道吧？除了小糯米，你看它这种其实它都不会去来主动咬，看见没有？你放久一点，看见没？伸进去。那你直接送头上了，直接送给他了，直接。那怎么有个虫子啊？他之前有给这个猫驱过虫不？那我感觉他要做一下了。买了是吧？好，那等一下我搞完给他驱一下吧。知道我是谁吧？是谁？2,000 years。哎呦妈呀！你干嘛？你把我手套给脱了。好了 ，OK， 没事。好了，OK， 没事，好了，好了 ，OK， 走吧。